为了要让各种的老师哦，对着学生未来的职业是更加认识，政府教育局是特别在南洋科技大厦来举办各种教师认识基础教育体验活动。现场来了超过100位台南市15区29间公私立各种三年的导师哦，希望讲会当借由这款的讲座加体验的方式，让咱的老师对基础教育有一定的认识，未来对咱好好来协助学生选择家己的职业。为着要让各种的老师会当更加帮助学生对未来职业规划更加了解，政府教育局特别在南洋科技大学举办了各种老师临时基础教育体验活动，邀请北台南15区总共27间公私立各种三年级的导师参加，希望会当借由讲座加体验活动来增进对各职业科类的认识。我们知道这个有些国中端的了学生们哦，他基本上可能想要了解一下有关一些技职各类的一些领域，那另外有关于老师的部分哦，想借由这样的机会让他们可以体验哦，所以我们早上有安排一些专题演讲，那下午的话就有分组，让每个老师能够真正去体验每一个技职体系哦，到底能够再学一些什么东西哦。所以今天的话就是主要以台南市教育局来委托由南农科技大学来承办这个国中端老师的一个体验活动。现场正在进行的是这几年来相当热门的美容相关科学讲座，透过基础教育第一线工作者的实际经验分享，来让每一位老师了解现在业界的状况。对一个国三导师而言，我们都要向学生推荐各种升学管道，那透过这个台南市办理的这个活动，我们可以更去了解各个科系在干什么，然后可以去深入去了解科系的报考内容，他们的未来就业发展。那回去的话，在孩子们在五六月要进行选择的时候，我们可以给予更多明确的且比较踏实的建议，也比较不会让他们迷失方向。所以我觉得这活动对国三导师们而言是一个非常有力的那个升学的帮助。基础总共来了超过100位老师报名参加，不但是静态的讲座，同时也在校内展示了各科系的作品，也让大家互相意见交流。相信在经过一天了后，未来老师一定会当给学生更加多职业规划上的帮助。记者葛佳明，咸水区采访报道。